酱茄子、土豆、辣椒，这才是东北真正的下饭菜啊！看着不好看呐，它嘎嘎好吃。食材啊就这3样，茄子啊给它用刀啊给它拍一拍，辣椒啊也拍一拍，然后拦2刀啊。土豆啊先给它切厚片，然后再给它切成条就行了。接下来切点葱花，再来点蒜末和香菜末就齐活了。起锅呀，来点东北的大豆油，油热先把茄子下里头给它煎一煎啊。一面煎好之后，给它翻过来煎另一面，把茄子呀2面都给它煎好，煎倒之后啊，然后下入土豆，再把辣椒也搁里头，给它翻炒一下啊。然后啊，来点葱花爆锅，再来点花椒面，东北大酱啊多来点，这个是灵魂啊。然后给它煸炒一下，把大酱的香味给它炒出来。看到这里了，对着屏幕怼2下吧。加完水之后啊，来点蚝油，再来点盐、味鸡、白糖，盖上盖炖它10来分钟。时间到啊，你看这汤汁也没多点了，然后用铲子给它怼咕碎它啊，搅和黏糊的，放点蒜末、香菜，再给它扒拉匀乎的。酱茄子、土豆、辣椒就做好了，出锅装盘。这菜啊老下饭了，喜欢的赶紧试一试。